虽然小丸子的暗恋史是曲折的，但是善良的小丸子认为爱一个人就应该让他幸福，所以今天我要好好的做这一道比翼双飞鸡翅，祝福我们要结婚的黑人哥哥吧。那么我要把其中的一只鸡翅蘸一点酱油，让它的颜色黑黑的，另一只呢就不要沾了，一个是黑色，一个是白色。哦，你们懂我是什么意思的哟。来点橄榄油，橄榄油，一点点就够了。先把这只白的鸡翅放进去，再把这只黑色的鸡翅放进去。下面呢，我要给鸡翅加点盐和胡椒粉。这个翅尖尖不到哦，我把它压在跟锅贴着的地方。小丸子聪明吧？哇，现在的火好像有点大，蹦的小丸子胳膊有点疼，我把它调小，盖上锅盖。盖上了锅盖，鸡翅应该很快就会熟，所以小丸子要抓紧时间，赶快做一道蔬菜沙拉。准备了芝麻菜，准备了绿萝沙，撕成小块放进去，再来一点紫甘蓝，来一点橄榄油哦，再来一点黑胡椒粉，好，神奇的时刻！哇，鸡翅已经好嘞，我先把火关掉。现在小丸子要把鸡翅盛出来，我要把盘子摆得漂漂亮亮的。我准备了一片百合叶。OK， 现在我要挤一点酱，装饰装饰盘子。比翼双双飞鸡翅做好了。